嗨，开饭了，炸酱面。糖心鸡蛋，秒一个。来。哇塞！虽然辣，好吃到不想停下来。太爽了，太阳饭。太阳糖滑蛋，点个小红心，宝宝们。洋气的霍林顿牛排，吃牛排需要仪式感。我先吃了，我吃五分熟的这个，然后拿刀叉。吃牛排必配刀叉，好吃吗？好吃。哇塞，里面还有浓浓的芝士，我们也是第一次吃。他那个是五分熟的，我这个是八分熟的。Oh no！ 这个也是五分熟。要切成一块一块的吃。
浓浓的奶香味儿，里面全是芝士。一个78，太难吃了。西红柿花，两个小红心，饱了没？嗨，今天我吃甜品，麻薯团子，抹茶口味的，便当盒子，我们吃大鱿鱼，哇，好大，确实好大呀。好不好吃？超级好吃。烧烤大鱿鱼，浓浓的孜然，炭烧的味道不失原本的鲜味，又特别嫩而脆弹。鱿鱼须。